各位朋友们，各位弟兄姊妹，大家好！很感谢主给我这样的机会，来做一些见证。那我一开始的时候呢，是要谈到人类金融体系的稳定性。那我一开始愿意从外面的数据，慢慢的来说到这个经济现象的本质。我有弟兄很特别要我给大家一些数据，对不对？那我特别给大家一个数据，就是说，在座的朋友弟兄姊妹有没有想到，这个金融风波之前啊，好多很有名的金融机构，特别是很有名的投资银行，像贝尔斯顿啊、雷曼啊、美林啊、AIG， 他们倒闭之前的时候呢，他们的信用评等是 Triple-A 或是 Double-A， 但是怎么想，一下子一夕之间，这些100年的以上的这些金融机构的历史就这样倒掉了。这个你要知道，这个金融机构Triple-A 跟 Double-A 这个信用评等等级啊，其实目前台湾有很多的金融机构都还拿不到，但是他们的金融机构一夕之间就倒掉了。所以针对这个问题，就开始有一个问题说，到底我们的信评到底可不可靠？我们知道很有名的信评就是有3个，一个就是 Standard & Poor， 另外一个就是 Moody， 还有一个就是负责股票基金、债券基金的评等，就是 Value Line。这些信评却给我们这样的一个数，却给我们一个结果：这些金融的这个大型的金融机构一夕之间就倒掉了。我记得看过一个报道，一个是从事财务工程研究的，他本身也是很有研究，但是呢，这个金融风暴之后呢，他所投资的可能跟你我一样，这个一半就这样打折了。所以这个是我所要指明的，这个代表这个信评机构甚至金融检查都可能有问题。再来我要提醒的就是，不知道这个大家有没有注意到最近的消息？为了应付这一次的金融风暴，美国的联邦准备银行就相当于我们台湾的中央银行，他们尽量把利率先拉到非常低的水准，大概他们的维持的区间是0到0.25，这个利率是所谓的联邦资金利率，就相当于中央银行对金融机构的这个贷利率。或是说银行同业之间的财款利率已经到达到0.25，所以可见的这个利率实际上是一个负利率的时代，因为扣掉通货膨胀，事实上是一个负的利率。可是这样低的利率，却没有看到金融的这个整个经济环境有一点起色，甚至呢，前一阵子呢，这个股市呢还是一直有坏的消息。所以呢，美国新任的联邦理事主席叫做 Bernanke， 我们称作 Bernanke， 他翻成伯南克。他最近呢，就说服了很多的这些他的同仁跟其他的财经专家，又拿出一套方法。这个套方法就是打算把长期利率把它拉低。所以长期利率呢，就是他的做法是这样，就相当于印钞票，就是到市场上去大量买回美国的长期债券，还有买回美国有2个很有名的准公方机构，就是所谓的房屋贷款这个机构呢，把他们的一个是3000亿，刚才知道长期公债是3000亿，这2家美国很有名的美丽房，还有一个叫做美丽丽，这2家房贷公司所保证的这些房屋债券贷款呢，全部到市场上估计要买回7500亿，也就是说，当美国联邦理事主席他做这样采取决策的时候，他收回将近1兆多的资金，也就是相同的买回1兆多的这个债券，就等同了释放出多1兆多的金额到市场上。他希望借着这样子呢，把美国的长期利率拉高。结果呢，美国长期利率呢，10年期的利率呢就掉到2.53%。这是美国有史以来最低的利率，就希望借着最后一招，
最后一招，希望这个人来在货币政策方面呢，这个可以将美国的经济把它带起来。当然，我们知道还有很多的财政政策，所以呢，这个美国的这个中央银行就是所谓的联准会了，它发生一个情形，它的负债呢，从金融危机之前的负债呢是9000亿，现在已经到达2兆多，所以你就知道它不知道释放了多少的头寸到金融体系里面，为了恢复信心，为了把利率降低，解决这个信贷、房贷的问题。但是呢，我们目前呢还没有看出它的果效到底是如何。所以我举的这个例子是比较专业一点的例子。当然各位朋友、弟兄姊妹都知道，最近台湾的失业率也是5.5以上。那我从这些数据呢，就是比较觉得呢，这个你们比较少见到的。第一个数据告诉我们，这个信评机构，还有所谓的金融检查这个机构是不是发生了问题？第二个告诉我们，是不是美国的货币政策像1990年代的时候一样的日本的货币政策是不是没有效？所以这个就是我们所最关心的，这个也是我找出的这2个数据。那要讲到这个这一次的全球经济大衰退之前，我稍微讲一下。自从1993年的时候是美国克林顿总统当政了8年之后，紧接着小布希总统当政了8年，美国是这段时间是有史以来最长的景气扩张时期，一直往上升，一直往上升。到了2008年的时候呢，就突然掉下来。那么在这个过程之中，在这个过去长达10多年的这个景气扩张时期的时候呢，美国最重要经济的一个操盘人就是前这个联准会主席，叫做 Alan Greenspan。他是一个非常知道怎么样来掌控这个经济的，所以在这个10几年的情形，美国经济呢，甚至世界经济有一个很健康的现象，就是呢是低物价而不断的维持的成长。那他本身是一个非常信奉市场经济的人。所以呢，确实过去这10多年的表现是非常好，但是绝对没有人想到，到了2008年下半年的时候，突然经济就这样掉下来。所以各位的朋友，各位弟兄姊妹，我本身是学经济，我本身也不太相信。那一段时间的时候呢，甚至有所谓的知识经济，就是说这个那么长的繁荣时期，物价又那么低，甚至讲说这是知识经济所带来的好处。可是这件事情之后呢，因着这件事情呢，这个前联准会理事有一次就是美国国会办一个听证会，就把这个很有名、赫赫有名的这个 Alan Greenspan 叫过来。美国政府是给中央银行是非常大的权限，给他很多的独立性，可以不受政治干扰，所以他可以做这样经济的掌控。但没有想到，他下台没有多久之后就发生了问题，所以呢，这些国会给他2个责难。第一个责任就是说，为什么呢？这个市场的这个监理的行动发生那么多的问题，以至于像一个 Triple A、Double A 的一夕之间就垮掉。那我相信，不知道在座有没有去买一下很多的联动债等等，当初跟我们讲是多么安全、多么好，甚至还有保本，但是呢，现在都是拦腰砍下去。第二件事情，他被责难就是他很鼓励那个衍生性商品。我本身在东吴大学开一门课叫做期货跟选择权，就是这种衍生商品。他认为衍生性商品是非常好的一个避险工具跟投资工具，但是这一次被责难最多的，就是有很多所谓 CEO 这些衍生性商品，把整个金融机构，特别是 AIG 就把它搞垮。所以这是很奇妙的情形。刚才讲了2个数据，还有刚才谈到了10年期的景气扩张时期。美国有史以来的，但是一夕之间，景气大逆转，突然掉下去。那很奇妙的，我刚才讲的这段时间呢，过去这段时间都是主张自由经济、市场经济。那各位的朋友，或是说弟兄姊妹，会发觉到，现在好像奥巴马的采取的政策就开始又有政府的角色出来，开始做管制。举个例子，
这一次的这个。